大家好，我是糖葫芦。为什么一开始要放图片呢？因为我用 4K 的录影程式录影，但是没有办法编辑，所以只好这样了。那我们开始吧。再把我们的薯条装进去。等一下，有点丑。锵锵，好，我们的薯条完成了，先放到旁边，把这个打开，好香哦，烤香肠的味道，把它打开，然后搓。做成长长的，好，大概这样。啊，太长，没关系。然后我们把它切一半。做这个，要倒玉米粒，把玉米粒倒进来，这样，然后把它放进去滚一滚。好像不是很成功。好，好，大概就是这样。先放旁边，换另一个。蛮成功的，好，这香蕉。把它放进去香蕉的模型里面，有点多哎，怎么办？跑出去了。好，再来我们的巧克力粉，巧克力粉是一瓢水。超香的，好，巧克力完成了。接下来，蛮成功的香蕉，看香蕉。如果你们没有玩过一个游戏，就是像那个夏日祭典一样的游戏，在那个史莱姆第一个家是这样玩，超美的。然后等一下撒上那个粉，把它撒在这好了，这就是
是我觉得整个直接下去长好像也可以耶。沾下面那个玉米，当做玉米粒。啊？三只，这是什么？香蕉巧克力完成了。好，刚刚做的糖果。从旁边把它弄起来，草莓，好，第二个草莓，用起来了，上面有玉米粒，拌沾玉米粒好了。好像有点失败，玉米粒。